艺人柯以柔高中时以近似当红偶像徐怀钰的长相，参加华视综艺节目《超级星期天》的超级明星脸出名。不仅长相甜美外，她还有着傲人李兆杯的魔鬼身材，这也为她累积了众多的男性粉丝。但她也透露，其实她很厌恶自己的大胸部，更痛恨外界聚焦在她的巨乳上。也因为过去的一段经历，让她更少让傲人的李兆杯出来亮相。柯以柔因家中开了一间水果店，外加她有着李兆杯的好身材，因此有了一乳水果妹的称号。她也曾用水果妹之名发行过书籍及唱片。但她曾说过，我讨厌露胸，也讨厌弹胸部，因此刻意扮丑，演戏只挑丑的角色，也选择去主持可以离开台湾的行脚节目。世界那么大，她认为扮丑搞笑才是需要实力，也能让大家看到她的真诚。但她也表示，对于之前曾经露胸的日子从不后悔，因为没做过就不知道自己到底喜欢、讨厌什么。除了本身就讨厌被大家注视身材外，柯以柔也透露自己不常穿比基尼，主要是因为在学生时期的她与男友及朋友到海边玩，当时大家坐在沿岸欣赏风景，不料却有高达2层楼的巨浪袭来，将他们卷走。虽然最后安全获救，大家只受点轻伤，她则是手臂被岩石擦伤。但从此之后，她便对大海感到恐惧，不敢再到海边游泳，就算去海边，也顶多在岸边踏浪。实习编辑斜线李佳莹。